来，上车吧。林叔没来啊？罢工了。罢工？他说我总是来上海，自己年纪大，了熬不住，让我自己应付。嗯。 怀疑我不会开车？你怎么知道？从你眼神里看出来的。 来，这是我的驾照，到现在都还没有过期，你可以验一验。你在这上面看着好嫩啊！我现在很老吗？现在更正经，这上面看着青涩，像学生。你再这么看下去，我会真的以为自己已经老了。 嗯，现在如果方便的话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去哪儿？是礼服。我看你今天穿的这身衣服很好看，我就临时让裁缝又做了一身新的。最近不好吗？好啊，我只是想订婚的时候，你可以穿一身新的衣服。嗯。 那我要见人，总得回家换一套新衣服吧。如果你可以穿着这身衣服过去，他们应该会很开心。也是，我正好当面道谢。一会儿要开一段高速，你饿的话就吃点这个吧。这不是小孩吃的吗？我外婆给我的。 外婆年纪大了，意识有点不清楚，她就有的时候会把我当小孩照顾。尝一尝吧，味道还不错。你小时候爱吃的。嗯。 嗯，你是想开空调还是开车窗啊？嗯，开窗吧。好吧。 车窗不是在驾驶座能全操控吗？你为什么专门过来用我这边呢？这样可以吗？啊，嗯，可以。 那我们走。哦。嗯。嗯